做伙用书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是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性投胎，对查属玛利亚出世，伫本着比亚多顶来受苦，顶十架死埋葬落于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上天，打做全能的爸，上帝的大便。伊个对遐来审判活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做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咱做伙同心来祈祷。主爱天父上帝，今仔日是你所赐予阮安息的主日，阮大家聚集来到主你的圣殿，阮要学乐你，阮要高举你的圣名，阮也要用阮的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你，因为你是阮的主，你是阮的王，你是创造世间万物的上帝，你也是阮一生的帮赞，是阮一生的倚靠。听阮的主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你看顾甲保守阮，使阮平安经过每一日。阮感谢你，你引带阮伫每一日的脚步，拢互阮所行所做所讲的，拢会当荣耀主你的圣名。亲爱的主，你是公义的上帝，你是人民的主。你知，阮伫阮的生活当中，有时阮会软弱，有时阮也会信心不足，有时阮也会无按照主你的旨意去行去做，直到阮犯罪得罪主你。主，阮恳求你赦免阮，帮助阮。互阮会当离开即个罪，帮助阮会当常常来倚靠你，来赢过撒旦的攻击。亲爱的主，今早起，我们要搁一摆领受你的话，成做阮每一日生活的美牛，也成做阮每一日生活的帮赞。主，阮恳求你拍开阮的心灵，互你的话。每一句拢会当进入阮的心中。主，阮也恳求你，你的恩膏今早起也大大降临伫潘牧师的身上，互阮今仔日所讲的、所听的，拢会当得到利益。亲爱的圣灵，阮也恳求你，你来引带阮这场的礼拜对开始到结束。阮安尼祈祷恳求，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。咱做伙来看上帝的话。上帝的话记载伫路加福音19章45节到48节。路加福音19章45节到48节。已经入殿堂，就赶出遐个卖米的。甲因讲，有记载讲，我的厝要做祈祷的厝，若是恁互伊做贼收。耶稣日日伫殿内教示人，遮个祭司头经学士以及百姓的士大，计无要灭伊，总是找无步，因为百姓拢得意听伊。以上愿上帝的话说咱。赞美，请上联献歌队。
讲道，潘牧师再去要给咱讲道的题目是解决问题，请潘牧师。各位兄弟平安，真欢喜，咱搁来到教会做伙来敬拜上帝，咱先三个来祈祷。特别上帝，我感谢你，互我会当伫真早时，我会当做伙来敬拜，做伙来领受上帝恩典。愿主上帝搁一摆透过迄个信心甲阮讲话，也感动我的心，互我有智慧，会当了解主话语奥妙。求主来引带我以下的时间，想事互讲的甲听的，拢得到感动，得到利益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尊名，阿门。再去我去买水果吼，所以讲吼，等下请兄弟来甲我斗相共，毋是斗食啦，食我会当处理，家己处理啦吼。就是讲吼，咱来摆顺序，我就要请即个少年的帅哥吼，帮我甲迄个谱架甲摕起来吼，我去看者吼，交易有对无？哦，我无对，交奏。伫遐我看到吼，帮我帮牧师斗相共者好无？拍破鼓励一下啦，歹势，吼，帮我把谱架放上来这边，对，放这边，对，都可以。好，我看到伊就想起牧师少年的时阵，笑啥？无礼貌。我嘛毋是讲一出世就足大颗无，囝无摄影机袂要紧，我会当较轻松，大家会当，咱伫厝里敢有讲话拢足正经对无？咱兄弟对无？我讲刘兄弟平安，你讲平安，所以你心灵咱是做伙，咱是厝里人对无？所以咱伫厝里讲话时阵有顺序。有即个尊重彼此相听但是嘛爱轻松吼。但是拢有距离，拢有即个离足远的时阵，感觉怪怪啦吼。所以讲买水果，毋是要请大家食，大家来摆者，大家来摆者啊吼。这是苹果嘛，佫有柑仔，佫有芭芭拉。我小顿等一下，莫紧张。这是，毋是，这是礼物。这是礼物，无啦，因为我买无啦，所以小价一下，好无？伊甲礼物是较像，所以咱用伊来小来替换一下礼物啦吼。这是啥物？无啦，这刘经理无正经。你家在囝你无摄影，无就讲做有种的人怪怪安尼。好啦，这假做是礼物，所以我讲这啥时阵这假的礼物是柳丁，还是假的礼物吼？所以这是啥？要假礼物？我这物件，假礼物啦，迄假的礼物。佫有一个，这叫做啥？红旗甜柿，无啦，你若无食，你若知伊甜的。那有一定，你知或者阮北部，你有听过讲？鱼有两种，一个是软的，一个是甜的。甜的软的叫做软鱼，对，红鱼。甜的叫做无定鱼啦，脆鱼啦。你外省啊有影？无，因为我是眷村大汉，所以我讲袂要紧吼。所以咱若是要食这水果对无？爱来甲摆顺序啦吼。安尼听有无？有啦吼。爱安怎摆吼较好？安怎摆较好？安怎摆较会愈食愈好食？愈食好，愈食好，愈食愈好食。我叫一个人来摆啦好啊，叫一个，要叫美珍吼，美珍。等下你讲人听无啦？我来毋是摆尔，我来问咧。安尼叫一个少年的来，莫阁叫伊啦。好啦，我叫咧，嘿，安尼歹势叫伊出来，你讲我来摆来顺良张咯，好无？你讲我来摆吼。若是你要，哎呦，才1点啊。若是你要食这水果吼，有即个柑仔、脆去、芭乐、菱果、甲无啦，柠檬啦。
啊，假的好假的。顺顺长呢，你若是要甲食了了，你马排顺序。倒一个先食，巴拉，然后柑仔、鱼仔，然后苹果，啊，上落尾是柳丁啦，对啦，你讲啦。为什么要安尼排？为什么？较爱食倒一种，安尼就对啊啦，但是我讲问你边啊，即个，甲你真好的朋友，身高干嘛？甲你差不多，林立球咯。我讲你坐拢坐你边啊嘛，感情好，较安尼嘛，对无？好，若是你要安怎排？朋克，然后，好啦。这柑仔，这个安尼，柠檬也放上后壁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无得通拣，莫安尼，这是咧拣水果，毋是咧拣翁。莫甲你40年前迄个委屈讲出来。无啦，歹势，无事讲生笑啦吼，安尼大家莫迄落，莫当作是真诶啦吼。有人想要甲柠檬放喺头一位无？有嘛吼，然后就是后壁凊彩摆，因为伫台湾水果拢甜不噗，因为若是着时诶时阵拢足甜着无？吼，因为着时拢足甜，但是咱若照咱平常时，拢一定会甲啥物放喺头前？会甲柠檬放喺头前，是因为先食酸诶，落尾会愈来愈食愈甜，对无？对无？所以我去食迄个巴菲食到饱诶时阵，有人吼伊就无照这个顺序咧行诶时阵，我感觉真奇怪，因为对细汉诶时阵吼，我就是对身足侪水果会对身食酸诶，然后食较甜诶，愈食愈甜，愈食愈有味。总是这个水果伊本身有改变无？无嘛，伊诶甜度袂改变嘛。但是你食起来，你诶即个感受有共款无？无共款嘛。你先食柳丁，较来食七气，感受有共款无？无共款。你先食菱果，搁来食七气有共款无？无共款嘛，对无？因为伊甜度无共款。我的意思是讲，对酸诶食较甜诶，你会当愈食愈好食，吼。所以次数有重要无？真重要啊！我请那个年轻人，你再帮我收一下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为了要谢谢你，为了要多谢你，这水果你会当早顿去食。你莫甲我害头，这无需要疼心，有食有保庇咧。好，你先鸡仔赶去，你若无爱食，咱囥我桌仔顶就好。所以讲吼，咱次数重要无？你若先食酸的，甲食甜的，你的感受会加倍嘛？伊无改变嘛？伊拢迄菱果，伊原本伊的甜度无改变，改变是咱咧食伊的迄个气味啊，咱咧食伊的迄个气味啊，吼，迄个气味改变无共款，气味改变都无共款，所以顺序真重要。咱今仔看到这个经文，就是耶稣基督咧清气圣殿。你清起圣殿为什么耶稣要清起圣殿？因为以色列人伫当时的次序，伊的顺序是毋对。无错，顺序单位咧毋对。有人就咧讲，为什么因顺序毋对？因为伫耶稣咧清起圣殿的时阵，甲内面咧做生意的人拢甲赶出去。为什么遐人伫遐做生意？因为迄个伫新约的时阵，以色列人是受到罗马政府咧统治，所以因有真侪人住咧足远的所在，因所使用的钱嘛无共款。
然后因咧过节的时阵，就亲像过年的时阵，咱会转去咱的家己的厝共款。咱一定会炸礼物，对无？若是转去圣殿要敬拜的时阵，是毋是搁爱炸即个牛啊、羊啊要献祭？你身躯嘛会炸钱要奉献，总是伫即个无共款的地区，用无共款的钱，若来摕入去圣殿内面咧奉献的时阵，真混乱。譬如讲，伫咱教会要收奉献的时阵，我若钱袋仔落落去收奉献，哇！阁有对日本来，对美国来，阁有对印尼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咱的会计头壳路回煞煞，因为逐礼拜要安怎算钱，对无？这就真困难嘛。所以讲，有人伫外口咧换钱，换做圣殿会当用的钱，是真重要嘛，真重要嘛，对无？用换做共款的即个钱是真重要。好，互伊才会对外地来的遮的兄弟，因会当奉献，敢毋是真重要嘛？对无？然后你若是有咧卖遮的献祭用的羊、牛、粉鸟，嘛真重要啊。你若是讲对台北，以前拢靠行路嘛，无车会当载。我若讲要对高雄要牵一只牛，要牵去到北京，伊也是一只牛，无啦，牵去到台北，迄偌忝你知无？你爱甲照顾，尤其是献祭要用的牛，伊袂当受伤，但是你哪行，伊的脚会受伤无会啊？你行遮远的路，伊会受伤无会啊？伊会散无会啊？伊食袂落无有会啊？你哪行阁忝的，你阁爱顾即只牛，所以因伫内面卖牛甲羊是正常的嘛，对无？对无？服务嘛，安尼服务真好啊！圣殿外口有换钱，有咧卖牛甲羊，真好啊！但是为虾米耶稣爱甲赶出去？因为规间圣殿全部拢咧做买卖，拢咧做生意，完全拢咧做。影响人咧敬拜上帝，安尼袂用。所以次序真重要。圣殿起造圣殿的即个上大的原因，就是要互人伫迄个所在祈祷来倚靠上帝。所以耶稣用旧约先知的话讲：我的殿是要诚做敬百姓来祈祷的所在。恁怎会甲伊变做即个做生意的所在？伊做生意所在搁较好听，因为做生意就袂要紧，但是伊做生意搁无公平，你知无？伊的咧换伊的迄个汇率搁差足济哦，搁共趁真济。第二，因迄牛甲羊搁共卖人足贵。有时阵我就想起台湾有的时阵，咱去观光区对无？好，原本一罐水。伫即个咱伫市区买一罐是20箍，去观光区的时阵一罐变40箍，变60箍。为虾米？有时我就生气，知影？我讲好，这一罐水敢若伫对美国送来共款。阮爸爸就讲：嘿，你若安尼讲，人迄开车开到遮悬，要送一罐水嘛是真辛苦呢。你爱加这运费加入去啊！当然加入去，但是这是无合理嘛，对无？当然也加去，但是问题是，伊若是加倍会贵的时阵，你敢买会落手？会啦，买会落手啦，因为你喙干嘛，你嘛爱啉嘛。只是买了心内是真毋甘愿尔嘛，对无？所以你想遐个咧换钱，你买圣殿外口咧买羊甲牛的，遮人因会欢喜无？袂嘛。献祭的时阵是毋是面凹嘟嘟？伫阮兜一只牛才卖5000箍，一只牛5000箍嘛，对无？一只牛要卖5000箍，5000箍买一只牛，爱听有无？对无？有啊所以讲，伫迄个所在5万箍，哇！你爱买，你本地你就准备要献祭啊！久久转来圣殿一摆，
结果一只牛5000块，免5万块。譬如啦吼，无的确是安尼啊，譬如啦，我是照台湾的即个钱去算吼，所以变做讲哇，阁贵，这敢毋是一款的白蛇，就是讲一款的即个无合理的买卖。所以变做外口无合理的买卖，伊要献祭时阵，变做即个人心情无好，伊会献祭，敢是心甘情愿？这就毋对嘛，顺序毋对。伊提供即个服务真好，但是即个服务正做遮人遮的百姓担当。但迄个时阵，逐个人的普遍因的生活水准无介好。我袂讲因生活水准，毋是讲因水准无悬，我意思生活水准是逐个人普遍双向啊，拢散车无钱啊，散车无钱的时阵你去圣殿要敬拜上帝的时阵，你带着欢喜的心、感谢心要来敬拜上帝的时阵，你爬山咧爬迄个山要去圣殿的时阵，哪唱哪欢喜，哪唱哪快乐。结果去迄个所在要敬拜的时阵，你就想讲哇，我真小心来抱即只羊啊，对高雄抱去台北，还是对台北抱来高雄，我拢无互伊受伤，我会献祭互上帝。结果去的时阵，祭司检查讲袂用咧，你这摸毋对，你心内会生气无？你要安怎？原本我要献祭，我欠足侪钱吼，欠足久即个羊仔吼，就是要献祭互上帝。你要安怎？祭司讲袂要紧啦，你去外口吼换，安尼换一只细只羊仔你来吗？无啦。你去甲换看卖，我毋知会当换着啥。因为一只羊仔换着一只鸟仔，你心内敢会欢喜？无欢喜嘛。献祭时阵，你就是流目屎。哎哟，圣殿哪会变做即个形啊？所以当初时圣殿次序都毋对嘛。提供服务，但是你若是讲迄个提供共白蛇，迄就毋对嘛。因看起来外口足闹热，真闹热，但是问题是，这真正有正做圣殿的这个作用吗？无啊，无共款啊。迄拢有少数的人咧笑嗨嗨咧算钱，但是有大多数的人咧流目屎咧艰苦。伫一个真艰苦的这个年代的时阵，圣殿应该爱改变人的心，改变，互人得到平安，互人欢喜献祭。但是圣殿，这伫遮的祭司的管理之下变形去，再来变形去。所以因看起来真闹热，但是因无即个圣殿的功能。有时教会的事工真济，看起来真闹热，但是若是无参加祈祷会，真拍算。有时咱有摆足济唱歌、跳舞。庆祝的活动，但是无传福音，真可惜。有时咱有真侪事工无用，走来走去，对小组走甲圣歌队，对圣歌队走甲即个敬拜团，对圣敬拜团走甲学青牧区，对学青牧区佫走去即个参加真侪聚会，但是你的性命无改变，甲厝里的人的即个关系无改变，但是你对甲上帝关系无改变的时阵。真可惜，真可惜，顺序次序都毋对，看起来真无用，但是你的内面无改变。看起来有咧做礼拜，但是你无改变。做礼拜是为着要互咱愈来愈勇壮，啥物愈来愈勇壮？咱的生命属灵的生命愈来愈勇壮。愈来愈勇壮，毋是讲咱固执无爱改变，是咱会当变做甲人的关系、甲上帝关系愈来愈好以后，甲人的关系愈来愈好。所以牧师进前讲过一篇讲道，互人欢喜的人。咱来想看卖啊，一个属灵的人，属上帝的人，伊是生做啥物形？伊是逐工拢是一个面安尼凹凸凸。牧师平安，莫吵我即马咧灵修。牧师，我有代志要甲你讲。
去甲上帝讲，我咧祈祷。牧师啊，牧师啊，你会当去帮我买盐买豆油无？当然啦，袂用，因为除非你是我的牧师娘。所以讲，咱若是一个属灵的人，属上帝的人，应该是安怎？你看耶稣就知啊，耶稣行的所在，足侪人来跟对伫伊的后壁。若是耶稣逐工有人来求，耶稣啊，求你来医治我的小离开，我真忝，即马咧食饭。耶稣甲我囡仔小祝福一下，小等呢。我即马咧卖我的学生，恁是去边啊？安尼敢对？毋对嘛！耶稣来的时阵，囡仔抱来伊的面头前的时阵，有人甲主动讲，莫甲主动，互囡仔到我的面头前，搁甲抱起来。耶稣，拜托诶，可怜我，代表的子孙。你要爱啥？我要爱看见，好，你得着看见。伊是有感受的人嘛，伊知影伊来是要解决人生命当中的问题嘛，敢毋是？所以今日的题目叫做解决问题。解决问题就是对的次序顺序，若是对的时阵，你知影你为虾米敬拜？你来敬拜，甲上帝好好有一个好的关系以后，你开始爱甲人有好的关系。你开始爱为着福音的缘故，你来改变你的生命嘛？若是讲我定定拢是咧讲，拢啉逐工咧天醉，我咧口劝别人讲，爱解酒啦，啉酒无好，安尼敢有见证？爱甲人好好，但是我定定拢甲人起冲突。爱甲人有好的关系，但是我定定拢无爱插人，拢去一个面枪。所以牧师讲，我定定讲一句话，讲信耶稣得到永生，甲去健身房得到6块肌，共款嘛？无共款啦！你去健身房，你拢一直咧纳会费。健身房台语安怎讲？健运动房。健身房台语安怎讲？训练场要安怎讲？健康房，健康房。哎呦，我谈无输，今仔无甜的，哎呦！我若毋甲伊个坐，我若甲问到拢好势吼。就是，好啦，我讲迄健身房，你听有啦，听有啊。你真正听有啊是？健身房就是做运动的所在啦。One more two more 迄个，one more two more， 大家拢总无安尼，吼。所以讲吼。信耶稣得到永生，甲去健身房得到6块腹肌，敢是共款？无绝对无共嘛。你若去纳会费，但是你去遐拢害来害去，然后你拢行足轻松的，拢做轻松的咧做。你去遐10担20担纳会费，敢有路用？无效嘛。但是你若教会，你定来吼，你就是坐咧，做礼拜。坐愈久，你会得到2个结果，就是你啥都拢袂改变哦。你来吼，牧师讲，你又目睭闭起，你又当作无听到哦。行出去，你又讲哦，牧师讲啥？今仔日牧师讲水果。伊甲迄个假柳丁加做礼物，毋是，重要是次序。你若是讲伫教会内面，你拢定定来，只是咧做礼拜。你会得到2个结果，一个就是你的尻川是足疼，第二就是坐骨神经疼。你无得到任何改变啊！你嘛你纳会费，你也咧奉献，你也做礼拜，但是你拢无爱改变的时阵，你无爱用上帝话去反省你家己的时阵，完全是无改变啦。敢毋是？就是安尼嘛。你只有尻川尔坐骨神经疼，出去时阵你照常去别人的厝。照常转去厝，照常咧卖大卖小，卖大卖小。有人有讲，牧师啊，你来阮兜传福音啦。阮先生拢无爱听我讲话，囡仔哦无爱来教会。我拢一直甲讲，讲袂听。
其实伊个囡仔甲因先生有来教会，但是拢面拗嘟嘟。我讲好啊，我去恁兜，我来了解一下，到底是啥物情形。结果去因兜门骹口哦，约暗时7点半去因兜门骹口，吼，还袂到伫巷仔口就听到伊咧骂人的声。我是几点啊？我要生我，无输要来啊！哦，我伫外口听伊骂10分钟，我听讲哦，等伊骂煞，我才甲行入去，你知道？听10分钟啦。哦，一直骂，落尾哦，迄天我无甲行入去。哦，过等讲走来教会骂我讲，无啥，昨暝毋是叫你来，你也无来。我讲姊妹啊，你知影为虾米恁先生甲你的囡仔袂来教会无？是因为你该是我。哦，你伫讲甲人遐骂人，你讲信用就好，信耶稣就好，我毋信哦。为虾米？你甲人无好好的关系嘛？敢毋是？处事真重要，用喙传福音，还是用你的行为来传福音？人拢以前拢感觉爱先用喙讲道理，但是人毋是听见道理来信福音，嘛是有啦吼。人是看见你所行的好的行为，生命改变，所以咱讲见证，敢毋是？就是伫咱咧做选择的时阵，会当做正确的选择。你伫要生气的时阵，你会当提起家己讲：哈，先莫生气，我是基督徒，为着福音的缘故，莫生气。当你要甲人计较的时阵，要甲人大细声的时阵，讲：哈，袂要紧，我先忍耐一下。所以，阮伫我的大楼的时阵，我毋惊，我足惊互人知我是牧师，你知影？穿一个短裤仔啊，摕粪扫去澹，做分类。结果有一摆有人送物件来互我，伫大厅，潘牧师啊，结果所有的保全，大家拢看我，这牧师，佫有人问哦，牧师哦。做木头的师傅啦，牧师，所以我爱做乖宝宝，在做标准学生，你知道？我嘛是对我真天气。以前迄个做分类黑白做，我无黑白做，这资源回收黑白做，我无黑白做，我是讲较无迄个小心，但是落尾我愈来愈小心。为虾米？为着福音的缘故。若像翕着讲，牧师呐嘛是安尼利益嘛，做分享嘛是拢黑白乱谈嘛，所以为着福音的缘故，你也较细腻嘛，对无？但是我即马出门嘛是穿短裤仔啦，我袂穿牧师服咧大路害来害去，莫介奇怪。所以耶稣咧进去圣殿的时阵，是毋是？甲顺序毋对的顺序，甲变做对的顺序，是嘛？处事对，然后互因圣殿恢复伊的功能。所以耶稣互因机会啊！耶稣互因机会，毋是讲一入去圣殿就开始生气嘛？讲无耶稣，牧师耶稣12岁去过圣殿一摆，然后33岁搁去一摆。伊一入去就发去圣殿呢？毋是啦，耶稣伫前远的所在，敢就了解讲圣殿的情形，是吗？因为拢传嘛，拢会讲嘛。耶稣伫外口咧教示正百姓的时阵，是毋是嘛是针对圣殿的情形咧讲话？嘛有嘛？伊对法利赛人咧讲话的时阵，对遮个宗教领袖咧讲话的时阵，嘛是拢安尼嘛？嘛是咧讲即个正确的道理，讲你爱恢复甲上帝关系，嘛是咧讲，互因机会，互因认罪悔改，结果去的时阵，我开始安尼。
所以耶稣来解决咱生命的问题，就是将咱的处事甲放互着。放互着，就是讲，咱会当因为福音的缘故，因为上帝的缘故，咱会当改变咱家己的生命，改变咱家己的行为，敢毋是？所以我爸爸，阮厝里人相信耶稣，认捌耶稣，是因为我生命改变嘛。一开始嘛主动啊，这个人毋知咧创啊去教会，透早起来拜六嘛，暗时啊中午转来，以前中午转来是走出去耍，即马中午转来是去教会唱圣歌队。后来甲看伊人挡偌久，这班底号毋知挡偌久，我爸爸安尼讲，咱姐姐安尼讲啊。结果我挡真久，因甲我主动，甲我骂，咱斗都毋是即个信仰的人，你去是到底有啥物用？有啥物企图啊？你老实讲，无啊，我就是感觉伫教会心内真平安嘛。落尾半冬以后，阮爸爸偷偷带我去教会，讲我这个后生物都无共款啊。伊就命令讲。对后礼拜开始，咱全部的人拢去教会。莫啦，你家己去就好啊。强逼人去，怎？阮爸讲不准，就是爱去。结果去看到我生命改变的时阵，我即个甲小弟拢感动。伊来慢慢来认捌耶稣，认捌信仰。我一句福音都毋捌对伊传过，一句。都毋捌讲过，但是伊甲我生活做伙，伊看到我生命改变，敢毋是？看见我生命改变，所以耶稣基督道成肉体，就是要来改变咱生命的问题啊，就是要来改变咱生命的问题，互咱会当用正确的方式、甲对的方式来去面对咱家己生命当中的问题。所以，啥物款人会当摒扫厝？第一，就是即个。你委托来摒扫迄个人，对无？第二就是主人本身嘛。若是主人本身去摒扫的时阵，就是代表讲，伊拜托去摒扫即个人失职，毋对，摒了无好，所以主人家己就去摒。为虾米？因为你无照主人所吩咐的去摆物件，你嘛无照主人所吩咐的去接纳遮个外口来的兄弟。你若无照主人所吩咐的，爱互因伫圣殿内面得到平安。为虾米我会当安尼确定？因为伫圣殿外口有济伫遐讨钱，有济伫迄个所在，迄个送香的摆卡破病、青面人坐喺门口咧讨钱。圣殿应该爱医治，圣殿应该爱照顾，但是遮个人坐伫咧圣殿门口，这毋是上帝心意。这也毋是圣殿存在意义，耶稣甲恢复圣殿的意义，恢复次序。伫咱生命当中有真侪无法度去赢过，但是耶稣来就是咧帮助咱赢过遮个问题。过去我咧牧会时阵有侪我无法度面对、无法度处理的代志，我无法度处理。会友的问题真侪咧，安怎讲拢无爱听咧。伊一直哄骗钱，一个我举例来讲，一个要卖灵骨塔的吼，的姊妹啊，伊甲我讲，不错，我安尼讲，我趁钱机会来啊。伊若讲即句，我讲你搁要互骗啦？你哪安尼甲我救做啦？毋是啦，你互骗伤侪摆啊啦！我即届真正是真诶啦。我伫台中吼，我有买5个灵骨塔，吼，你真好呀！即摆我要卖出去啊！安怎卖？有一间公司讲伊有要收100个灵骨塔，已经有95个啊，差我这5个甲补入去。一个甲我收，一个甲我买50万呢，我当初时啊买20万尔。我甲你讲，我即摆趁啊！我讲你莫用骗去。讲吼，牧师咱讲话拢听无呢，牧师。我要趁钱，要甲我祝福一下。我讲无啦，这听就知影是共骗的。我无甲你讲啊，2礼拜后，牧师，敢会当甲我去台中？伊甲我的迄个物件拢摕走，你无爱互我钱。当初时我讲你要互骗，
讲这是哪无甲我讲啦？我都甲你讲，你是咧？我阁拄着即个电不时道伫教个咧换男朋友，阁有定定伫咧借钱过日子。真侪朋友，你一直甲讲道，一直甲劝勉，一直来关心来辅导，但是伊大概拢做错误的决定。气甲为着这个兄弟，我气甲心暗时也袂困，知道？我足生气，透早起来就去教会，对住礼拜堂边仔尔，牧师馆伫礼拜堂边仔。透早起来就去祈祷上帝，祈祷到足大声。我足生气咧祈祷。为什么伊无改变嘛？信主10档、20档、30档，但是拢无改变的时阵要安怎？落尾我就感觉讲，有一摆发生一件代志，我感觉讲哦，我生命当中的即个主权爱交互上帝。阮隔壁一个长老娘，伊洗药子，结果昏倒伫2楼啊！以前伫庄口救护车要入来，介无方便啦。所以因长老吼，年岁有啊，讲牧师，你来甲我斗搬，我搬啥？长老娘昏倒，我好紧诶，迄袂当拖嘛。我紧甲抱起来的时阵，你知影讲吼，迄人若是昏倒时，你甲抱的时阵有够重，你知影？迄时我真勇嘛，我有通抱即重，抱起来的时阵，去行楼梯的时阵，啪一声，我肩胛头即个所在。骨头走去，好，早起，互送去病院，好，过顿工过来，牧师啊，伊清醒，但是即摆佫昏倒，紧嘿，好，我甲拍，啪，到打佫咧疼，到早起送急诊，下晡讲，牧师啊，莫佫叫，等下，我手足疼，我讲要安怎？伫庄口毋是老人着囡仔嘛，要安怎？我就想我过去关心遐个解毒遐个兄弟，我紧敲互伊讲，拜托你来甲牧师斗相共，派2、3个勇的4个人勇的来甲牧师来抱即个长老娘，因为住足近，所以因来足紧，足紧来，紧处理好。我才甲讲，这重担毋是我会当派的嘛。你生命当中，你的重担毋是你会派的嘛？你的囡仔的重担毋是你会当处理的嘛？你真济无法度处理的代志，迄个重担爱交互上帝嘛，主权是互上帝嘛。落尾我讲我毋是即教会，也毋是我的，事工毋是我的，拢是上帝的。无论如何，我改变，我用我家己的气力，我改变，我转向上帝，我用祈祷的方式去面对。落尾改变，顺序爱对，你一直生气。都毋对，落尾我讲即个故事做结束。有一个人伫圣诞节进前，伊买一大桶的酒放喺外口，足大桶。伫迄个庄仔内逐个拢是门口拢放酒但是伊桶酒足好、足香、足贵。过顿工起来的时阵，伊发现酒互偷啉，头轮减1/4。结果就生气伊就写4字讲，不准偷啉酒5字啦，不准偷啉酒，在搭个酒桶顶面，过顿工，你知影？佫减1/4，生气气噗噗，伊就佫写一个偷啉酒的人，出门互车路，行路会跋倒，啉水会砸着。佫啉看卖共酒做了，生气气噗噗，结果过顿工酒佫互偷啉去，气甲伊咯，我这圣诞节要摕来啉的，爱互啉甲青春1/4尔，甲因朋友讲，朋友讲你遮戆啦，你安尼写，大家拢知影迄是酒，足好啉的，大家拢也偷啉，就是好啉，大家偷啉嘛。我甲你讲，我甲你教一步，绝对无人偷啉。结果讲甲安怎讲？安怎做？是要斗迄个摄影，还是讲要有迄个防盗的？我毋是，你伫即个酒桶面伫外口写2字，讲这是尿桶，甲打起你。
看有人偷啉无？结果吼，过长工咧，伊去看的时阵，迄个酒桶哦满起来。啊！伊就生气，这两个我酒桶啊满甜起来。结果心内愈想愈艰苦，啦。伊愈想愈艰苦，伊就讲啊好啦，不要紧啦，就说去。这酒桶原本就酒桶，我个大流桶嘛毋对呀。啊，然后拿口袋佫甲迄个酒桶的迄条啊，佫甲搭起，啊，这是酒桶啊，搭起。叫加长工起来吼，伊迄流桶清啊，足侪人咧吐。无所以意思是讲哦，顺序你若是要生气的时阵，你小想看觅啊，咱是毋是有较好的处理的方式？伫教会早前伫庄脚学一个菜园啊，逐个拢伫隔壁因饲隔壁迄家拢会夺阮迄个会友的菜去食，因足生气。无说我足想要去甲伊冤家啊！我讲莫甲伊冤家，咱想办法为伊祈祷。结果吼，伊个笑嗨笑早起就讲，无说我想到一个办法。我讲安怎？我去买一袋土鸡仔卵。迄土鸡仔卵细细粒仔就好，土鸡仔卵。我那要创啊？煎卵哦，我毋是要去送互伊，哈？因为你甲我来好，我去送互伊的时阵，结果因隔壁迄个厝边哦，咸佮冻酸，你知道？迄客语有说牙擦的意思，就足小气的。又听说啊，然后你也无饲鸡，你哪有这个鸡卵？就是我菜园啊吼，凊彩捡到拢捡到鸡卵啊，送互伊。结果迄个人吼，就甲伊个鸡仔关啊足好诶，逐工都想要捡鸡卵，你知影？所以有时咱咧看想看嘛，顺序你是要甲人冤家，是要甲人和好？你会当有智慧来处理你生命当中的冲突。耶稣基督来，就是要改变咱生命的问题。当你毋知影要安怎的时阵，你就想当初是为虾米我来教会？当你毋知影要安怎的时阵，你就爱想，我为着福音的缘故，所以我来信主。当初是当你毋知影要安怎安排你的时间的时阵，你就想，因为我知影上帝是听我，所以为着福音，为着耶稣，我会当开始来想，有智慧来处理生命当中的问题。咱同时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互我有时间、有稳定来领受你的话语。求主来帮助阮，互阮会较当透过你的话语，过一届有智慧、有气力，会当做正确的选择，互阮的生命真是有出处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尊名，阿门。咱做伙来吟回应诗159首，注点我心内，无惊遐自在。请咱起立吟全首。
请坐。这是我来做简单教会消息报告。本会伫本主日下晡下暗8点，伫地下室的小会议室要举行小会问答会，且要参加12月20洗礼、更新礼，但是无参加过八周幸福小组的，请报名参加问答会。第二，有报名参加洗礼兄姐，请伫下主日上午9点半，伫3楼生活广场来参加洗礼说明会，并且穿正式的服装。第三，本会今年圣诞节活动如下：第一，12月20上午2场礼拜，要举行圣诞赞美礼拜。由教会圣歌队来赞美。第三场华语礼拜，甲第二场的礼拜要联合。第二，伫12月20上午10点，第二场的礼拜要举行洗礼式。第三，12月20下晡4点到9点，伫敬拜中心要举行圣诞嘉年华甲暗会。原油券每一张是100块，请已经目前已经完全拢卖了啊吼。以上报告，这是要做公道。咱做伙为着咱的圣诞节的活动，以及甲因为咱真侪活动吼，真侪兄弟来帮赞关心。总是咱会当祈求上帝，互咱伫即个幸福小组即个尾声的时阵，咱有幸福特会，佮新家人 party， 咱会当大大的丰收有真好，会当互遮的特色会当来认捌上帝，会当来教会，会当稳定有教会的生活，求主来帮赞。为着咱教会当中身体软弱、病痛兄弟在祈祷。也为着李总的牧师来祈祷，伊的即个肺腺癌咱求主来帮助医治。为着台中中孝路教会王武聪牧师来祈祷，因伫前几日出车所以牧师娘伤着脑，因王武聪牧师伊是伤着腰骨甲骹，求主来医治。咱做伙出声来祈祷。感谢你，听
听阮的祈祷，将阮教会所关心遮的牧童友完全交托伫主的手中，把赞伊会当来到教会敬拜上帝，受洗有教会生活。我会将教会当中所有肉体病痛兄弟交托伫主的手中，求主怜悯，求主医治，也将列牧师甲王牧师交托伫主你的手中，求主医治因的身躯，也互因的主你的人得到平安。愿主听阮祈祷，靠耶稣基督圣尊名，阿门。这时请受奉献。将咱起立做一件奉献的诗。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。感谢你赐予阮每一人拢有好的恩赐甲才能，也赐予阮每一人每一日拢有丰盛的恩典。主，这是阮奉献金钱，要成做教会逐项事工的路用，求你接纳。阮仔祈祷靠主的名求，祝福差遣。愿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听从，信心的感动甲交陪，愿上帝所赏赐的平安、健康、福气，充满伫恁，对打到永世代无争。阿门。请坐，列岛闭会。